我们常用碎尸万段来表达对一个人的憎恨。今天要讲述的这起案件，相信一定会颠覆一些人的三观。这里上演了一起家人反目、欺骗、复仇与残暴的人伦惨剧。被害人被凶手碎尸百段，他们本是亲人，却拔刀相向。到底是何种恩怨导致了这场骇人听闻的人间惨剧呢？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案件。莫看江面平如镜，要看水底万丈深。欢迎来到解密日记，我是超人。2014年，一档真人秀节目《公主我最大》在加拿大横空出世。简而言之，这是一档炫富的节目，展现了4位亚裔白富美在加拿大的奢靡生活。她们各有各的性格特点，但唯一有的共同特征就是有钱。这些女孩用吸管啜饮着昂贵的95年波美侯红酒，在威尼斯疯狂购物。在节目中，一位叫做 Floats 的女孩带着白富美们来到了自家价值1000万人民币的私人岛屿。下了船之后，第一句话就是欢迎来到我的岛屿，尽显作为岛主的优越感。看到这儿，我想大家不禁要问，这些亚裔白富美的父母到底是做什么的呢？实际上，Floats 的父母并不是什么富人。从2001年移民加拿大后，父母二人就一直在外打工赚钱，勉强维持一家人的开销。他们肯定是买不起私人岛屿的。但 Floats 的妈妈有一个有钱的表弟，名叫苑刚，比他们晚几年移居加拿大。他这个表弟虽然没有什么文化，但早年在国内经营煤炭生意发了家。2005年9月，苑刚与一名加拿大的华裔女性结婚之后，定居在温哥华。2007年，在获得枫叶卡2个月后，二人就离婚了。苑刚在温哥华买下了一栋价值8000万的豪宅，还拿出1个多亿投资了房地产和土地，赚了个盆满钵满。本来他们之间没有什么联系，毕竟身份地位悬殊。但在2010年，苑刚生意越做越大，在这个异国他乡，身边总得有一个值得信任的人帮衬着料理家庭事务。苑刚这才想起了住在蒙特利尔的表姐一家3口。他知道表姐家的经济状况十分的堪忧，苑刚想着表姐夫赵丽可以帮着他打理生意，表姐李小梅可以帮着记账和做饭。而作为回报，苑刚除了付他们工资外，还负责他们女儿赵一鸣，也就是 Floats 的所有生活以及在意大利的留学费用。这样也解决了表姐家的经济危机。表姐在得知了表弟的意思后，毫不犹豫的就答应了，毕竟这是摆脱贫困最快的办法。随后他们一家3口就搬到了温哥华，住进了苑刚价值8000万人民币的豪宅里。而苑刚此时又看上了一栋价值1000万人民币的豪宅，为了逃避第2处房产的高额税费，他就直接把房子写到了表姐李小梅的名下。可以看出，苑刚对表姐还是十分信任的。一家3口也从苑刚的豪宅搬进了自己的豪宅。没多久女儿也完成了学业，返回了温哥华，与父母同住，还创办了自己的品牌。这一家人在苑刚的帮助下，彻底摆脱了经济上的拮据，还摇身一变成了富人。开着劳斯莱斯，住着1000万的豪宅，豪宅里除了住着一家3口还雇了一个佣人，这日子是越过越好。可这个表姐夫赵丽却迷上了炒股，几年间陆续输了900多万。他已经从苑刚那儿借走了将近1000万人民币。虽然住着豪宅，开着豪车，但毕竟每个月还是领着苑刚给的死工资的。这么多钱，赵丽该如何偿还呢？很快赵丽就发现了一个商机，这也许是一个翻身的机会。赵丽平时在加拿大非常的喜欢打猎，他经常跟朋友去森林里寻找猎物。他发现很多新手在拿枪的时候总是不稳，于是赵丽就发明了一种固定在腰间的枪架，可以拖住猎枪，这让这些新手打猎者在站立更容易拿稳枪支，射击也能更加的准确。如果能做成产品批量生产，一定会非常畅销。在2015年的5月2日这一天，苑刚来到了赵丽的家中，两人闲聊了一会儿。赵丽就跟苑刚提出了自己的这个想法，他没想到苑刚也非常看好枪架这个产品。赵丽接着又说，我们一起合开公司吧，我负责管理，你来出钱，我要公司的1/3股权。苑刚听后先是沉默了一下，随后便是肯定的摇摇头说，不行，我出钱，你管理可以，但你就是给我打工的，我付给你2万人民币的工资。赵丽听后不解地说，想法是我的，产品也是我设计的，而且我只要1/3的股权，大头还是给你了，怎么就不行呢？你这是一直没瞧得起我呀，没把我当兄弟。
二人为了此事争执了起来。但随后苑刚松口了，提出了一个条件，使两人的矛盾彻底的激化了。苑刚说，要股权也可以，我把公司50%的股份都给你，你把女儿 Flows 嫁给我。赵丽听后瞬间大怒，怒斥苑刚，你这是畜生行为，你猪狗不如啊！虽然赵丽女儿 Flows 年纪28岁还是单身，但苑刚怎么能娶自己的外甥女儿呢？这有违伦常。原来啊，Flows 的妈妈李小梅是苑刚叔叔领养的，而苑刚与表姐并没有血缘关系。那么在苑刚看来呢，我单身，表姐跟我也没有什么血缘关系，我完全可以娶你们的女儿。可赵丽无法接受，并且她知道苑刚40多岁了，还没有结婚，他就是一个花花公子。俩人呢由破口大骂升级到了大打出手。赵丽拿起锤子，却一时手滑掉到了地上，她直接跑回了房间，取出打猎时的猎枪。当赵丽从房间出来，他看见苑刚捡起了刚刚掉在地上的锤子，正发疯似的朝他跑来。赵丽有些愣了，随后他像在森林里对准猎物一样，举起了猎枪，扣动了扳机，朝着苑刚的头连开了2枪。此时外出遛弯的妻子和岳母正好也回到了家，看见表弟苑刚倒在了一片血泊中，李小梅吓坏了。赵丽告诉妻子啊，你们赶紧跑吧，这件事跟你们没有关系，都是我一个人做的。还没有从惊吓中缓过神来的妻子带着母亲慌忙地跑出家门。随后警方接到了一个报警电话，报警人正是赵丽的妻子李小梅。警察马上出动了警力，赶到了案发的豪宅，但并没有立即进去抓捕赵丽，而是在豪宅外等待了9个小时。警方通过大片落地窗暗中观察着赵丽。这9个小时，赵丽把苑刚的尸体拖进车库，随后找到了一把黄色电锯，将苑刚的尸体肢解成了108块。为了方便丢弃，他用黑色的塑料袋分装好。赵丽在完成这些操作后，也许是太累了，也许是之前一直处于高度紧张的状态，此刻放松下来，他居然回到房间睡了一觉。醒来已经是第2天的清晨了，他给自己煮了一碗面条，但还没等他吃，警察就抓捕了他。此案一出啊，震惊了加拿大整个华人圈。就算凶手已经归案了，但仍是媒体报道的热点新闻。因为苑刚死后啊，留下了将近2亿人民币的遗产，这么多钱该何去何从？苑刚的表姐李小梅掌管着苑刚的财务，在苑刚死后，警方还曾查出李小梅偷偷的转给自己1000万元。很多人开始猜测，赵丽究竟是贪图钱财而蓄意杀人，还是因为女儿过失杀人呢？此案也陷入了长久的调查之中，直到案发8个月后的1月7日，法庭的宣判才最终下来。在法庭上，法官表示，赵丽是属于正当自卫，故意谋杀罪名不成立，被判有误杀罪和辱尸罪。不得不说，赵丽雇请的这位律师能言善辩，为赵丽脱下了谋杀的罪名。在加拿大法律中，谋杀罪和误杀罪在刑罚上可是有天壤之别的。一个2级谋杀罪可以判处终身监禁，至少10年不得假释，但误杀罪最低刑期仅有4年。转眼此案已经过去了5年，但却一直没有给出赵丽的刑期。根据报道，法庭预计在今年的10月5日宣布最终的量刑结果，届时这起拉锯5年多的凶案也能画上一个完整的句号了。很多人呢都为亿万富翁苑刚的离世感到惋惜，毕竟钱没花了，人就没了。就在大家都在关注苑刚这2亿多遗产该何去何从时，却发生了一件连法官都觉得狗血的事情。突然冒出了5名女子，带着7个孩子，都自称是苑刚的妻子，要来分苑刚的遗产。苑刚啊，不是一直单身吗？这5个女子又是谁？孩子是苑刚的吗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很多人都一头雾水。经过 DNA 鉴定，7个孩子中有5个是属于苑刚的。原来一向自称单身的亿万富翁，就像赵丽说的那样，是一个花花公子。赵丽在法庭上说，苑刚经常带不同的女人回豪宅过夜，几乎每天都换一个。苑刚还在网上刊登征婚广告，这样做能更快更多接触到高品质女人。法官为了区分这突然冒出来的5个女人，分别用 M1 到 M5 来称呼，其中称自己是正妻并且得到苑刚父母认可的是 M1。与苑刚交往时啊，只有16岁，还未成年。
俩人一起住在苑刚父母家，后来苑刚就通过假结婚的方式移居加拿大了，但两人也并未因异地而断了联系。2008年的12月，21岁的 M1还给35岁的苑刚生了一个儿子。儿子出生后，苑刚还给孩子买了一套公寓。常人看来，16岁就跟了苑刚的 M1，虽然没有名分，但应该算是苑刚的正妻了。然而，加拿大的法院却有着自己的判断依据，他们对衡量夫妻关系有一个重要的指标，就是夫妻生活。而 M1无法证实自己在苑刚死前2年与其有过夫妻生活，因此法官不认为 M1与苑刚有着夫妻关系，判 M1败诉。这意味着他将无法以苑刚配偶的身份获得苑刚一半的遗产。最后，法官把主要遗产判给了5个孩子，不过目前并不能确定他们能分到多少钱。苑刚生前多情，同时与多个女人交往，并鼓励交往的女人们为他生孩子。曾多次带着已怀孕的女人到其他国家生产，让孩子们取得当地国家的国籍。赵丽还向警方出示了一个 U 盘，里面有苑刚交往的女性名单，在这份名单里多达68个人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和不同女性的视频、照片和3个孩子的视频。不得不说，苑刚的惨死值得人们同情，但这位亿万富豪生前所作所为也实在是令人唏嘘。他徘徊在各个女人之间，游刃有余，想要女人为他生孩子，但又不想被婚姻束缚，最后却不能陪伴任何一个孩子的成长。他最担心这些女人贪图他的钱财，死后实际上大部分身家也还是落在了女人手里。而和苑刚有关系的这些女性中，不管是为了钱财还是真爱，最后感情和金钱一样都没有。而赵丽多年来被这有钱亲戚提携着，在苑刚手下做事，还借了巨额的资金，可能早就积累了怨气和嫉妒。面对苑刚的蔑视，他终于忍不住挥起了拳头。而让人觉得更加可笑的是，赵丽拿着苑刚的钱打官司，还成功脱离了谋杀罪。从这个案件中，我们不得不在一种极端的情况下看到了人性中最为阴暗的一面。它一旦被激发出来，所谓的感情、底线、原则，一切都将抛诸脑后。我们之所以被称之为人，是因为我们站在食物链的顶端。相比于动物而言，我们更加懂得克制自己的思想和情绪。一位移民加拿大30多年的老人说，这起案件使得移民的华人为之诟病，它包含了移民诈骗、富豪炒房、炫富奢靡、情爱生活等等，令人唏嘘不已。不管怎样，苑刚已逝，死者不能复生，赵丽的牢狱之灾亦无法免除，福漏子的公主梦也灰飞烟灭。最后给大家留一个小问题，欢迎一起探讨：李小梅为什么在走出豪宅后选择了报警，而不是包庇丈夫呢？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解密日记的全部内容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关注，我是超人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